那你要跟蒋万安立委一起做什么？一起吃饭喝酒，一起评论时事，一起困在荒岛。他可以告诉给困在荒岛你要跟他困在荒岛，因为他长得好，连连看。你要跟黄珊珊副市长一起做什么？这就是合伙创业啊。你画啊，我是你啊，不是我啊。你要什么？合伙创业。好，那你要跟蒋万安立委一起做什么？一起吃饭喝酒，一起评论时事，一起困在荒岛。他可以告诉给困在荒岛你要跟他困在荒岛，因为他长得。那一定是吃完喝酒啊，这怎么回事？好，那你要啊，那你只能跟林佳龙。对啊，这哈佛的不，那个耶鲁的政治博士还可以聊天呢。